生活当中我们经常会说到一些俗语，比如说家里小朋友很调皮，可能您会说你真是和尚打伞无法无天啊。再比如说起职场上一些烦心事儿，可能会说这句老板真是够抠门的，又要马儿跑得好，又要马儿不吃草，表达一种人们的不满和吐槽。您还经常会说哪些俗语呢？也欢迎跟大家来分享分享。没关注的朋友，欢迎您点击关注，这样您就能每天更方便的看到我们的视频更新了，欢迎您。今天我们来聊聊另一句俗语，天要下雨，娘要嫁人。这句俗语在生活当中使用也比较多，是一句老少皆知的俗语，往往用来形容一些必然发生无法阻挡的事。那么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天要下雨，娘就要嫁人呢？娘作为一个有孩子的女子，为什么要再次嫁人？这背后又有什么故事？这句话的背后其实有一个蛮有意思也很温情的故事，包含着中国人深邃的处世智慧。据说在古时候呢，有个秀才姓朱，叫朱耀宗，他的家庭有一个很大的不幸，就是他很小就死了父亲。可是朱耀宗的妈妈是一个很坚强的女子，为了培养孩子成才呢，她是起早贪黑努力干活，从来没有让孩子觉得没有了父亲就失去了依靠。她吃苦受累的让孩子能够读书，而且不管生活有多难，她也一直没有再嫁，独自一个人把孩子拉扯抚养长大。非常幸运的是，朱耀宗也是一个很懂事的孩子，他不仅天资聪明，学习也很刻苦，小小年纪就学有所成，后来多次参加考试，一路是过关斩将，考到了京城。朱耀宗被推举进京赶考，终于不负众望，一举高中魁元，中状元，着红袍，还得到了皇帝的接见，这是实打实的人生逆袭啊！皇帝看到朱耀宗文采飞扬，非常高兴。可是当了解到他家境清贫呢，皇帝又很关心，还当众许诺说，爱卿啊，这样吧，朕不仅准你衣锦还乡去报喜，还可以帮你实现一个平生夙愿，你如果有什么愿望呢，就大胆地说出来吧。朱耀宗是个孝子，听皇帝这么说呢，非常高兴。他第一件事儿就想到了自己的母亲了，所以他想了想，回答皇帝说，回皇上，臣自己没有什么所求，能为国效力已经是臣的福气。只是臣的父亲去世很早，从小就是母亲一个人含辛茹苦地把我养大。我的母亲贞烈半生，臣只希望能为母亲求一个贞节牌坊，以尽孝心啊。皇帝听了朱耀宗这段话是大为感动，当场批准了这个请求。没过几天呢，朱耀宗打点好了一切，带上随从，高高兴兴地回乡了。一路上，朱耀宗还在想，母亲见到自己该是多么高兴啊，能立贞节牌坊，母亲又该多开心。那么有朋友可能会想问了，这个所谓的贞节牌坊怎么回事？古人怎么这么看重它呢？咱们这里简单的来说一下，贞节牌坊呢，是古代皇帝为了表彰那些在丈夫去世以后坚持不改嫁，坚持养育子女的女性所建立的一些类似牌坊式的这样的建筑。有些呢是立在某村的村口，有些呢是立在某街道的街口，类似一道大门。这样做的目的呢，就是让大家看看这个女子是多坚强，多贞洁，褒奖这个女性的意思。我们需要知道，最早的贞节牌坊呢，其实更看重的是一个节字，就是更侧重于褒扬一个母亲对孩子的养育之恩、抚育之情，并不是特别强调不让这个女子再嫁。可是呢，到了南宋以后呢，随着理学之风盛行，贞节牌坊呢就逐渐变成了以贞节为主了，不太赞扬女性再嫁，成为了对女性的一种禁锢。简单的说完贞节牌坊呢，咱们回到朱耀宗的故事，就会知道他的故事呢，应该大概率是发生在宋朝以后。当时社会普遍的风气呢，是鼓励女子从一而终，一个女子不嫁二夫，人们对她的评价呢，就会相对来说比较高。朱耀宗当时呢，应该正是想给他的母亲这个荣耀。朱耀宗回到家乡以后呢，乡亲们是敲锣打鼓的欢迎他，又是摆酒又是宴请，本地的很多官员和乡绅、邻居、亲戚等等都来了。朱耀宗的母亲呢，更是激动得热泪长流。
母子两个相依为命10多年了，终于守得云开见月明。乡亲们散去以后呢，朱耀宗激动地跟母亲诉说了这一趟考中状元的前后后的很多事儿。朱耀宗又让母亲坐下，给母亲呢深深地鞠了一个躬，说：娘啊，孩儿还有一件大事要跟您禀报呢。母亲连忙问是什么事儿，朱耀宗这才把皇帝恩准立贞节牌坊的事儿说了一遍。没想到刚才还欢天喜地的母亲一下子呆住了，脸上呢也露出了不安的神色。过了好半天，母亲这才犹犹豫豫地开口说：孩儿啊，这事儿还有转圜的余地吗？他接下去说：你的孝心母亲其实都知道，可是你不知道我这半生不容易啊。我原本还想着等你考取功名我就告诉你，我想给自己后半生找个老伴儿呢，我想要改嫁呀。朱耀宗一听这个话，那简直是五雷轰顶啊，脑袋嗡嗡直响。他赶紧问说：娘啊，这我从来都不知道啊，您这是要嫁给谁呀？他妈妈回答说：我要改嫁给你的老师张文举。听了妈妈这个回答，朱耀宗只觉得是天旋地转，这才在皇帝面前好意求来的贞节牌坊，这边母亲就要改嫁了，这可是欺君之罪啊！再说按照乡里乡亲的眼光，这一切让他这个新科状元怎么承受呢？其实呢，结婚离婚再婚对今天的人来说呢，虽然不能说是小事，但的确已经成为了比较司空见惯的事儿。可是在古代，一个女子改嫁和再婚呢，在当时的时代背景之下，却是一件很不容易做到的事。那么母亲改嫁和天要下雨怎么又关联到一起了呢？我们继续接着说。这天晚上呢，母子两个人是不欢而散了。朱耀宗母亲一夜未眠，一边是儿子，一边是他的意中人，好像怎么做都无法做到两全其美。其实朱耀宗妈妈和他的老师已经互有情谊是好几年了。说起这段缘分呢，还是从儿子起的。当初小小的朱耀宗聪明好学，读书用功，妈妈这才努力把他送到了本地一位秀才叫张文举的家中去学习。张老师教育有方，朱耀宗学业长进很快，朱妈妈是看在眼里，喜在心上。时间长了呢，张文举的人品和才华深深打动了朱妈妈的芳心。正好呢，张文举的原配妻子也去世了，所以呢，慢慢两个人都产生了好感。他们两个人原本商量着，等到朱耀宗成家立业之后，再正式的拜堂成亲，白头偕老。可是谁能想得到呢？这桩姻缘本来就在眼前了，却被蒙在鼓里的朱耀宗无意当中搅黄了，出现了这样尴尬的局面。第二天呢，母子两个人又是一番争论。儿子不想伤母亲的心，可是贞节牌坊的事让他进退两难。母亲不想为难儿子，可是后半生的幸福也不想就这样错过了。母子两个人十分为难。然后母亲说：孩子啊，要不然就听天由命吧。说着，他随手解下身上外面罩着的一条罗裙，对朱耀宗说：你替我把裙子洗干净，用1天1夜的时间晒干。如果裙子晒干了，我就不再提改嫁的事儿了。如果裙子晒不干呢，那就是天意如此，你也不要再阻拦了。朱耀宗点头答应了，把裙子洗了。一看是个大晴天儿，可是呢，母子两个人都高兴不起来，好像两个人都在等着老天爷做决定。第二天时间快到的时候呢，朱耀宗去庭院里看了看，裙子早就已经干透了，正要禀告母亲，没想到一个惊雷响起，阴云密布，天上很快下起了大暴雨。到了母子两个人约定的那个时间呢，他们来到庭院当中，只见裙子在大雨里一直摇啊摇，摆啊摆，雨水是滴滴答答的往下淌。母子两个相拥而泣，儿子对母亲说：娘啊，天要下雨，娘要嫁人，天意不可违啊。您这辈子不容易，我想好了，我支持你。可是母亲还是很担心。朱耀宗摇了摇头说：我去皇上面前请罪吧。他星夜兼程赶到了京师，把母亲和恩师的事情如实报告给了皇帝，请皇帝治罪。皇帝思索了一会儿，降下一道谕旨，
撤回了贞节牌坊，还说不知者无罪，天作之合，由他去吧。应该说这个故事的结局还是很暖心的，他们每个人都做了一些比较暖心的决定。这个就是天要下雨，娘要嫁人这句话的背后的故事了。到今天呢，天要下雨，娘要嫁人这句俗语广为流传，用来比喻一些自然发生的无可避免的事情，其实反映了一个很简单的道理，那就是很多事情我们需要顺应自然，别太勉强。特别是关于人的思想方面的，很多时候我们可能会觉得别人做的不对，别人的选择不好。比如有一些人家呢，老人可能比较固执，一些生活习惯等等方面，年轻人怎么说都不听，甚至搞出一些家庭矛盾。再比如有些年轻人呢，可能和一个家人并不看好的人谈婚论嫁，也是家人怎么劝都不听之类的这些事情。在这样的时候呢，身边有人总是抱怨说，我好心好意的想要说服某个人，想要帮助某个人，往往都是徒劳。有句话说得好，人教人教不会，事儿教人呢才能教得会呢。所以呢，对那些铁了心要做某件事儿的人，你的劝说往往没有用，他们一般都是要吃了亏受了罪之后才会回头。在生活当中呢，天要下雨，娘要嫁人这样的事情，一般来说是人们无能为力的。它说明一个人的想法是很难轻易被他人改变的。一件事情如果事已至此了呢，也不是轻易就能够扭转的。所以我们要知道，我们自己去做事业可以全心全意的去努力，但是呢，太勉强去说服别人，想要去改变别人的想法呢，就未必会有好结果了。有句话说得好，改变自己是神，改变别人是神经病。您觉得呢？也欢迎在评论区聊聊您的看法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就聊到这儿了，我是林夕，我们下期再见。